来，老公，文艺时节的蜜月第2站又来青岛了，这是我们第4次来青岛。对，我们特别喜欢这里。对，以前上大学的时候来了一次，就是念念不忘。后来我们就经常，过来选择来这里。对，我们去年来了2次，然后今年我们又来了。今年呢，带着任务来的，但是这也是我们非常喜欢的一个城市，所以我们很开心，每次见到大海都很开心。而且现在后面你看天好漂亮。对，是的。然后我们一会儿在这儿好好走一走。对，好好走一走，沿着海边散散步。